嗨，大家好，我是跟大家分享知识和好物的大表姐。仅仅只是出租自己的房子，竟然被一个自称是香港客户的骗子骗走了30万。这个是刚刚发生在我一个朋友狗蛋身上的事情。现在新的骗术真是防不胜防啊，有房子要出租的朋友可千万要注意了。我以前发了一个视频，不是说吗，我今年把那个房子出租信息挂到某平台之后，没有找到真正的租客，反而被很多骗子骚扰。他们话术都是差不多的，说自己是某证券公司的，要长租3年，怎么怎么的。然后后面呢，就诱导我们就是加那种社交平台的这个信息啊，就是加某信是吧。然后他们到底要骗点啥我不知道，因为后边就没有聊下去了，因为就觉得他们已经不是真正来租房子，是骗子。那个视频呢也有很多人看，就是很多人也有这种遭遇。但是这一次狗蛋啊，正儿八经的被一个自称香港租客的人骗走了30万。他这是怎么骗的呢？狗蛋的房子挂上出租平台之后呢，这个自称香港租客的人通过一个非常正规的大的中介公司联系上狗蛋，说对他的房子很满意，然后呢让这个中介平台帮他们通过扫描的方式签订了合同。然后这个自称香港客户的人就说呢，因为我是香港居民，我在你们这边是没有人民币的银行账户的，所以呢我就是支付人民币呢不太方便。他呢就是非常痛快的签约，然后也把出租房子该交的2押1金啊都打给了狗蛋。随后他就说，因为我这个来到这边之后生活还是需要人民币周转的，我呢从香港给你转一些港币，你帮我兑成人民币提出来给我。然后呢他就给狗蛋发起了一个56万港币的转账。狗蛋一看自己的银行通知说有一笔56万的转账，狗蛋心想这也是自己的租客了是吧，人家转账都已经看到了，转账信息也收到了，那狗蛋呢就非常痛快的赶紧的把这个30万人民币转给了这个香港租客的账户，这就上当了。因为过了一阵儿，狗蛋就收到银行信息说你那56万元的转账啊已经被撤回了。狗蛋大惊失色，赶紧联系这个香港租客，发现已经联系不上了，再去找这个中介平台，中介平台觉得自个儿也被坑了，然后他们也联系不上这个所谓的香港租客了。这样就是狗蛋的30万就硬生生的被骗走了，再也找不到人了。那这个事情呢，骗子是利用了几个就是钻了几个空子。一个呢，他跟那个狗蛋签的这个合同啊，他们不是线下没有真正的见面，也没有通过线上的正规手续，走的是什么扫描文件这种方式签的合同，就相当于对他的这个真人信息啊没有非常好的确认。第二个就是啊，这个骗子他就利用了业主现在就说急于找到优质租客这种防范心理不是很强，因为他呢就把自己包装成一个优质客户，又说是公司出钱租房，对这个价格也不在意，对房源也不挑剔，而且非常痛快的就把这一点就是租房的押金就转过来了，让这个狗蛋就轻信了，就觉得这都是自己租客了是吧，就是防范心理首先就放下了。其次他利用了这种香港和我们这边这种金融规则的这种差异化漏洞钻了空子，因为香港这边往这边转账，狗蛋只是看到了转账信息，那个并不是到账信息，而且到账呢你也不要马上转过去，因为那边的一些金融体系是这样子的，像这个所谓的香港租客，他已经不是真正的租客了，只是所谓的香港租客，他发出的转账指令人家银行要核实的，核实如果他账上真正的没有这么多钱能够转出去，或者是他在转账中故意输入了某个错误的信息的话，
这个转账指令后边是会被撤回的，也就是说他所谓的转账56万给狗蛋是假的，是随时可以撤回的，狗蛋并没有真正收到他的钱，但是呢狗蛋却以第一时间啊，出于信任，出于帮助他这个租客，把自己30万的真金白银给转给他了。哎，这个真的是不能怪狗蛋，是吧？狗蛋他既没有贪心，也没有说想占便宜啊，这是一个新的骗术，他利用了人与人之间的信任。说好的人与人之间的信任呢？人与人之间还是要信任的啊，但是我们一般人正常人跟骗子之间还是要有所防范的，对吧？还有一些就是骗局啊，他就是利用的是很多人缺乏常识，说的不好听一点就是心里没点逼数，比如说像那种最近流行的缅甸柬埔寨那边把人骗过去嘎腰子的，有很多人他在国内根本找不到什么月入3万的工作，但是呢他看到别人发出说，哎，现在有那个一个月入3万甚至5万的高薪工作啊，急需一批人，你赶紧报名我们过去。哎，你心里有没有点数啊？你什么学历啊？你自己平时能拿多少钱？你真的心里没点逼数吗？怎么地，在中国你怀才不遇，到那种缅甸柬埔寨那种比中国还要落后的国家，你就值3万吗？真的，但凡遇到这种天上掉馅儿饼的事情，我们都要提高警惕。还有一些女性啊，嘘，我在录视频，谢谢，不要打扰，谢谢你，宝宝。还有一些女性也是啊，她在生活中都相亲也好，或者是平时谈恋爱都没有遇到过高富帅，但是网上有自称高富帅的人就可以骗她财，有的人甚至10万几百万的都被人骗了，这你心里没点数吗？你自己是一个什么阶层，你自己长相如何，魅力如何，真的没有一点自我评估吗？怎么这种好事他就突然冲你来了呢？还有就是这个狗蛋啊，包括我们所有出租房子的业主，其实也都要提高一点警惕，遇到这种是吧，看了你的房子之后一点都不挑剔的，价格也不还，对你任何的这个房子的情况也不太关心，就是一点都不挑剔，就是一点都不关心，就非常爽快的要跟你签约，还声称要签个长约的，你都要注意了，事出反常必有妖。真正的要跟你成交的人，他往往是会有点挑剔的啊，就是你觉得特别容易打交道，容易到超出常理的，那都有可能是骗子啊。有一个话怎么说的，不还价还是说不挑不是真买卖呀，就大概那个意思吧，就是他要跟你成交的，他总会跟你有点谈判是吧，有点讨价还价，说哎，你这个通风采光好不好呀，哎，你这价格是否能优惠一点啊，我这住进来之后你会不会每年给我涨很多租啊，人家呢多少都要把这个情况问得详细一点，就是二话不说啊，上来就跟那土豪似的说，哎呀，你这个房子特别好，天下第一好，我就要跟你成交，对你什么都不关心，光说你好，那八成心里就是有鬼了啊。希望从这件事情中啊，能有更多的朋友知道，能有更少的朋友上当受骗，好吗？咱们就是害人之心不可有，防人之心不可无。好了，如果本期视频觉得有所启发的，喜欢我视频的要记得关注点赞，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意见，咱们今天就到这里，拜拜。